你们的友情来准备好我们的黄土山来准备，睡睡。身边的朋友们，让我们听到这个声音，再来一次，准备，睡睡。好，谢谢。再次提醒各位抵达泼水广场的来宾朋友，您现在到我们的泼水广场只有2边的一个去泡装，时间是足够的，时间是来得及。我也希望每个团队的朋友都能够派几位代表踊跃的参与到活动当中。亲爱的来宾朋友，专业的就拍照见的对象，您千里迢迢来到了美丽的西双版纳，就千万不要错过和我们的傣族儿女共度这样的泼水狂欢。我们在这里用泼水方式来相互的传递祝福，一起来接收水的祝福，水的洗礼，期待每位朋友你们的涌入。好的，为现场所有的朋友们，让我们再一次感受到大家的热情。来，现场朋友们，深呼吸，准备黄土山，来，睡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声音大一点，再来，睡。好的，谢谢。弟弟，什么声？好的，亲爱的游客朋友们，这里我们要再次的提醒大家，在活动没有正式开始前，请朋友们先不要进入到水池中去打水，非常感谢你的配合，谢谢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来，请您跟随音乐的节拍，跳起跟着舞步。对，看到我们身边的手动怎么跳的，手动型的角度起来就是舞蹈，很简单。亲爱的来宾朋友，您现在看到在我们的傣家操队的外围射击，就为您带来的是我们的民间喜乐们。走在最前面，头戴的是我们的实力向这条，还有什么 people。